今天小法再来分享一款好吃的配方，这个布朗尼方块酥也太赞了吧！浓郁又香甜的巧克力口味，保留了饼干的酥脆口感，做法简单，适合烘焙新手哈。我们先把各种粉粉拌拌匀过筛，黄油、细砂糖、蛋液通通放入料理机，记得放多多多多的巧克力，黑巧白巧搭配着来，才不会过于甜腻。所以这个配方巧克力发烧友一。